十一年前，2011年，日本东北大地震发生311核灾事件。当时许多国家纷纷对日本福岛周边产品、食品采取紧急性的暂时管制输入措施，而我们台湾也在同年的3月25日，由当时行政院卫生署以公告的方式，针对福岛周边5县地区的全部食品，决定暂停输入报验，也就是全部禁止进口到台湾。但这11年来，因为日本国内采取比国际标准更加严格的管制措施，使相关食品的风险趋降，渐现成效，所以世界各国陆续放宽或解除对日本食品的相关管制，这包括 CPTPP 11个会员国在内的40几个国家都已经完全解除管制，其中美国、新加坡、以色列也在去年加入完全解除管制的行列，而欧盟则大幅放宽对日本食品的管制，只对少数特定具有风险的品项要求进口时要附具辐射检验证明。时至今日，仍然维持禁止进口福岛周边地区所有食品输入的国家，全世界只剩台湾和中国，就连中国的香港、澳门地区都已放宽相关管制的措施。我们是以科学证据坚守人民食安的政府，而台湾也是以外贸为导向的国家，要加入国际经贸体系，要加入高标准的 CPTPP， 不能自外依人、固步自封，不能无视国际标准、科学证据。日本长期以来关切并期待台湾改变相关的管制做法，而这11年来，当全世界绝大部分的国家都朝向放宽管制的此时此刻，我们无可回避日本提出的合理诉求，政府必须负责任地面对问题并解决问题。经过充分的沟通与讨论，经过审慎的分析与检视各项的精进作为，府院行政团队、立院执政党团以及执政县市首长取得一致性的高度共识，我们必须应物变化，与时俱进，在回归科学证据原则以及提出比国际标准更严格的安全规范来为国人健康把关的前提下，我们决定合理调整对日本食品长达11年的管制措施。在今天的记者会上，向国人同胞公开报告，正式且慎重地提出物行可行的方案与配套，并且依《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4条第5项的法律授权，在今天进行相关的预告程序，以新代旧，3原则3配套，力求稳健排除障碍，解开缆绳，跨出一步，航向和国际连结与世界接轨的目标。